小杨哥直播爆笑名场面。自己他是一名主播，不是主播啊，对，是一名模特，也是个舞蹈老师，他是一个跳舞的，因为在直播间不给跳舞啊，所以我刚才已经在那旁边跳给我看了。我跟你讲，跳的那是 very very beautiful。你有什么才艺？我们自己家的主播。舞蹈直播间不能跳舞，兄弟们，直播间不能跳舞。对，不能跳舞，我要唱歌。你会唱歌吗？唱的不好听。你会跳舞吧？哎呀，再跳一下，我学一个。来，老板，你再跳一下。老板，你跳，这是我。啊！行，你别跳。好好，可以可以可以。是。他这个是愣动，你不会看的啊？这样。我靠！对，我是不会看的。真跳的真好，跳的真好。对，你这样。我出去，我让他跳给我看，我看看行不行。然后跟你们讲，好，兄弟们等我一下。你能这样？我鸡巴吃，我去吃，我吃，来，这完了，我又完了。兄弟们，不会吃，哎呦我，兄弟们，吃独食，不好意思，兄弟们，这没办法。盘点小杨哥直播卖货的搞笑场面，明明说好笑着播，但还是被气得崩溃。对，我笑着播，嘿嘿，有麻辣味吗？这咋笑比哭还难看呢？你越这样，他们就会越看笑话。我现在可以蹲眼，可以蹲眼，看到没有？蛋糕能擦屁股？哎呀，我没事没事，我也受不了了。可怜的哆啦 A 梦做错了什么？卖女生用品却被网友犀利的问题整不活了。怎么用？试用一下。我怎么试用啊？我试用我就被封号了呀。有些问题甚至更奇葩。男生可以用吗？不可以。爸爸可以用吗？不可以。爷爷可以用吗？不可以。奶奶可以用吗？不知道。这是来整蛊小杨哥的吧？小杨哥卖个普通的卫生巾，网友的问题却并不普通。日用还有夜用啊？我这个分什么日用夜用？你纸还有日用夜用的吗？拿纸的用几张？那不看你自己吗？对不对？不过这问题还算好的，因为网友还有更离谱的问题。可以擦屁股吗？我造吗？那怎么擦呀？这真正哦，他不是有正的那吗？牙膏也想试试。能刷屁眼吗？不能刷的啊。看到这药品之后，吃还是非常甜的呀。不对不对，那你不错了，你不错了。不对吧？不对啊。这不卖，要不然摔成那样，你怎么卖？别这么甜的多就甜，你可能不甜就不甜。这真不甜啊！那肯定是有真柠檬吗？肯定是有一个不一样，这肯定是商家故意搞我们。不，别生气，你信不信？你再拿一个，再拿一个，再尝一个，再拿一个来。哎呀，我再拿一个。哎呀，这我们当时吃真的是非常甜，兄弟们，我这个有啥说啥，好吧？酸就是酸，甜就是甜，但是我们当时药品寄过来的时候，我们买还是真的是非常甜的啊！啊，哥哥，你这么酸吗？怎么可能？你胡扯吧！不卖了，这个不卖，这个甜啊！下一个，不卖了，这他妈酸成柠檬！但我刚刚吃了一个很甜啊！你试试这个，这个真甜，尝一下。这个，老李，是这个。甜，慢慢唱。哎，这模特吗？这不是模特啊，是模特也是小孩主播。来，老妹儿，发个礼物来。来，老妹儿唱。哎，不好意思，你们不能这样啊，会封号的啊。孩子一蹲下都容易看到猪，知道吧？这样不好，知道吧，兄弟们？那就坐，你们不信是吧？坐着。对，你立近点，没事。兄弟们啊。哎，我感觉不行，你还要站着吗？没事，还在坐着，没事。你坐着，你看，我起中风了。兄弟们，来，我觉得你叫什么名字，老妹儿？我站在中间吧。不是，你这么烦的吗？陶晶晶。对。陶晶晶一讲陶晶晶知道啊，叫做十年歌手无人问，一朝睡衣满。啊，天下知。不能说啊，人家是个歌手，不唱首歌。你唱你就是。你的成名曲，啊，不好意思，没成名。啊，唱吧。开玩笑的，他这真的是歌手，你们唱。我爱你一定爱到花都开了，鸟儿把歌唱，爱到牛郎织女为我们点头。老妈，今天中午做啥？盖浇饭。
老妈你真好呀，他们都把你惹生气了，你还要给他们做盖浇饭吃。你要知道，你妈我一直都是一个贤妻良母。暖中之身，大米换盖换，撤。宝贝，其实你不在家，我是很难过的。我等。请问我的是什么盖换？白开水盖换，撤。咱们这个是什么盖浇饭？哦，我们的是土豆、牛肉、鸡腿、鸭腿、青菜、鸡蛋盖浇饭。要不这样，你们如果吃不下去的话，就把我衣服洗了，我给你们做几道菜。哎，滚！你啥盖浇饭？我们就吃这个。谁相信你？老爸，你想吃啥？我想吃肉。你呢，老弟？我也想吃肉。我想吃肉，我也想吃肉，没毛病吧？场面三，老爸，这都几点了你还睡？你学了你打游戏，你现在还学了你睡懒觉了。老妈，老爸和老弟现在还在睡懒觉。他们已经废了，管也没用，不想管。行，老妈这样，你过来参观一下，看我是怎么把老爸叫醒的。美女，老妈，你不是说不管吗？我现在又想管。场面四，老爸，滚！从小你就教育我和老弟要早睡早起，我们也一直听你的。现在我们长大了，我还是听你的，但是老弟呢，每天都在睡懒觉，他已经不把你放在眼里了。作为一名父亲，你该不该管一管？老妈，老爸又跑老弟房间睡了，看来他根本不把你放在眼里。老爸，这下可以好好叫老弟起来了吧？你已经不是我亲生的了。无精打采，精神恍惚，严重脱发。朋友，又熬夜了吧？你知道我为什么让你起来吗？我就想你陪我玩会儿评论区领分类的游戏。